大家好，我是在越南的老魏，感谢您收看本期的视频。今天老魏带大家参观一下越南奥黛节的文艺晚会。这次的奥黛节文艺晚会是第8届文艺晚会，也是举办的第10个年头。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在2020年、2021年停办了2届，所以这次是第8届第10年。出席本次奥黛节的领导有越南国家副主席武氏应春、胡志明市委常务副主席、人民委员会主席潘维买等领导。HTV 电视台现场直播，可见越南国家领导人对这次奥黛节的举办有多么重视。奥黛是越南人的传统服饰，其与越南人民生活生产密切相关。众多越南人在重要场合都会选择穿奥黛。近10年来，胡志明市奥黛节已成为胡志明市一项特色的文化活动。特别是今年胡志明市奥黛节，也是该市旅游业迅速恢复的生动体现。同时，胡志明市奥黛节也是向国内外游客推荐一个充满活力和现代的城市，一个具有吸引力和安全的目的地，力争实现亚洲领先的热闹旅游城市的形象为目标。越南长袄常音译为奥黛，为近代京族的服装，起源于18世纪顺化广南国的宫廷服装。越南长袄于19世纪和20世纪初演变成为武身贵族长袍。受巴黎时装的启发，阮吉祥和其他艺术家在20世纪20年代到30年代联合印度支那大学重新设计了武身长袍作为现代服饰。该版款式被推崇为现代国服。在上世纪50年代，西贡设计师将服装收紧，制造出现在越南女性穿着的版本。60年代、70年代初，这件服装在越南共和国，也就是南越十分流行。过新年或出席其他场合，越南男子会穿着由厚织物制造的织锦长袍。在今天的越南，长袄是婚礼、新年祝贺及其他正式场合的标配。在越南南部，普通中学的女教师和女学生将长袄作为制服。教师制服没有要求颜色和图案，而学生的校服采用纯白色和花朵等小图案。企业一般要求女员工穿制服，其中就有奥黛，所以越南的空姐、接待员、银行职员、餐馆工作人员和酒店工作人员都会穿奥黛。数十年来，越南统一和发展的快速步伐见证着传统奥黛的变更，但这并不意味着传统奥黛从越南人的生活中消失，相反，变得更加适应现代生活了。越南国家的日益发展要求变更和适应，传统奥黛也不例外。不仅因为它的设计
不符合现代越南人的审美观点。事实上，因为传统奥黛穿着在日常生活中不方便，所以一定要现代化。因此，奥黛的设计不适合长途工作和旅行。此外，越南的极端天气也让民众对穿奥黛望而却步，因此人们从设计和材质上改造奥黛，使穿着者感到更加舒适和便捷。直到2016年，现代奥黛延伸了数百种款式，受大众欢迎。衣领、袖子和前后摆长度有所修改。此外，现代人倾向于奥黛配裙裤和短裙，而不是配裤子。变更的不只是设计，人们还用不同的布料制作长袄，例如丝绸、织织物和薄纱织物等。现在，奥黛已成为与越南妇女形象息息相关的文化象征。经历过许多发展时期，奥黛一直在不断的改进，但仍维持着传统性，为弘扬越南妇女优雅温柔之美做出了贡献。奥黛通常使用丝绸等软性布料来制作，上衣是一件长衫，胸袖裁剪得非常合身，凸显女性玲珑有致的曲线，而两侧开高叉至腰部，走路时前后两片裙摆随风飘逸，下半身配一条喇叭筒的长裤，因此无论日常生活中的行、住、坐、卧都很方便。我们常常看到越南街头骑摩托车的奥黛少女，都是穿着这样的衣裳。韩国有韩服，日本有和服，苏格兰有方格裙，那么越南就以窈窕的传统奥黛而闻名。奥黛这个词被收入牛津词典，并被释义为越南妇女的服装，同时具体地描述了奥黛的设计。与世界多国的传统服装不同，越南妇女不需要花很长的时间来穿上奥黛。奥黛既简单整齐，身穿奥黛的妇女又显得十分妖娆。可能正因为如此，越南传统奥黛自然而然地成为了越南妇女日常生活中的服饰。奥黛被视为越南人的骄傲，是因为不是哪一个民族都有这种既藏匿又性感的服装。除了与越南生活方方面面密切相连，奥黛还成为越南旅游宣传推广工作的桥梁、使者。来到越南时，国际游客，尤其是女性游客，都将奥黛选为独特且颇具特色的越南纪念品。今天，奥黛已不再是一种普通的消费品，而且还成为带有越南浓郁民族特色的产品，成为越南妇女的象征。越南政府鼓励妇女在正式场合穿着国服，例如春节时普遍穿红色的，
丧礼穿黑色，婚礼以粉色为最佳。大中院校的女子校服定为白色国服，以象征少女的纯洁。所以在胡志明街道上，时有穿着传统奥黛的女学生，一到上学或放学的时间，街道上成群的白色奥黛晃动着，十分醒目。而在他们结业典礼时，则可换上色彩鲜艳的国服，意味着他们的成熟。这和和服有些相似。越南航空公司的空姐的工作服也被设计成奥黛的样式。一般情况下，中年妇女穿深色国服较为合适，少女则为浅色或白色为主。本次奥黛节从3月5日开始，一直到4月15日，在阮惠步行街举行。本次奥黛节重点介绍奥黛的美丽和便利，使奥黛成为人们熟悉的服饰，进而为弘扬和维护越南的民族文化，以及推广胡志明市乃至越南的风土人情做出重要的贡献。本次奥黛节共有300多款奥黛展示，为观众献上了一场精彩绝伦的奥黛秀。感谢您欣赏本期的视频，我是在越南的老魏，祝您生活愉快，拜拜。